今晚的月色倒是不错。上一次看到这样的月亮，可是很久以前了。我叫张铁，他叫厉飞宇，你叫什么呀？我叫韩立。不招摇必称笑，奈何人心难料。藏得着无人晓，执念不曾动摇。让尔虞我诈成徒劳，掌中宝，心中刀，邪魔都不抓住我的手，快！孤身失恋热血烧。丫头崽子，在我不在时，你偷偷学了不少啊！找到适合你的武功，还真不容易。这一路破空，苦难有千种，谁人懂？只求有朝再相逢。韩立不错，大一远走万时空都目送，终究平凡不平庸。韩立，什么时候成修仙者的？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还是我。张铁，你也想家了吧？在这儿不是还有你们两个陪着我？是啊，我们会一直陪着你的。